去看看这个老爷队友给我们抽的什么枪。666破损 S686，不是队友你逗我呢？你是想让我被敌人打飞吗？我直接拿那个筷子。泪水打湿白米饭，发誓我要赚千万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你爸你妈好，我依旧还是你们那个熟悉的千老师。今天依旧挑战双人抽金箱子互换武器，企图赚100万，并且清图。先摸大狙，再开枪，保证把把出金枪。希望给我的队友来一把极品金枪，给我出！我去竟然是金色狗杂。众所周知，这把枪的伤害非常高，再加上一个不错的词条，堪称无敌。一梭子的子弹足以把起套哥打成马蜂窝了，也是让这老爷队友的吃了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出来，把这把枪放在背包里。再厉害的枪也少不了顶级配件的加持，所以我们直接给他安排最顶级的配件，完虐敌人。再安排一个跟他大小一样的红点。最重要的是子弹一定要带91发。至于为什么这么带，懂得都懂。这边给队友安排完了，我们再补充一下我们的战备物资，还可以把自救器跟探测仪带上1年老6，再带上我们的致富3张卡，这样可以让我们吃得更饱。最后再带2个小包，防止我们吃不下敌人的物资。因为这个老爷队友太狡猾了，光给我抽破损枪，所以我们现在黑市买个改进枪给他看看咋样。买完之后放背包里。OK， 一切准备就去直接7图冰河禁区双排猛攻。趁着进游戏的时间，我们直接来回馈一下粉丝。呜呜，今天只有2个小可爱愿意支持我。虽然只有2个小可爱支持我，但我也会坚持下去的，因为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。没有回馈到的不要着急，本视频3连我也会注意到你的。等我火了，一定不会忘记那些支持过我的小可爱。OK， 这边我们回馈完了，直接回游戏。复活在私人点位，这个位置离辐射区还是比较远的，并且左右都有复活点，我们一定要小心一点。我们先把最厉害的枪改进 Scar 丢给队友，不是你快丢呀，你这个老爷，队友是不是给我抽金枪了？我去，好像是个粉光，我们去看看是什么。666破损 S686，不是队友你逗我呢？我等你半天，以为是极品枪，你给我这个枪，不是你还电摇我是吧？你完蛋了，下次我绝对给你抽破损枪，不信你试试。最后我还是把金枪给了老爷队友，虽然我是破损枪，但一切在千老师的加持下都是不复存在的。看我这把如何赚100万！这边一个闪现来到辐射区开箱子，前方有危险！开完几个箱子后，来到这边听到脚步直接掐雷，还不走是吧？那你就要被我炸倒了。一颗雷配上 S686，直接抬走好吧。被他补掉之后，他队友还在直接打。我去，这喷子太难玩了，但是我可是千老师啊，随便拿捏的好吧。这边给他补掉后爆金光了，金色快拔枪炮的 AKS 可以，还有点变卖物得吃了。舔完那一个人包后，过来给哈顿中将刷了希望出闪光盾。我去，可以啊，红光要出闪光盾了，不出闪光盾老爷队友直接吃一坨。OK， 一个6级头老爷队友你去吧。刷完 BOSS 听到枪声，我们来劝架了。一波2连喷，再加上一波 AKS 扫射，直接抬走。看他在打左边，肯定还有人乘胜追击，直接上。一波失误问题不大，换 AKS 直接拿捏。我去，又是金光得吃了呀！我们赶紧看看是什么。牛掰一辈子掉了4个词条的头和包也是极品包，还有一堆变卖物，这把真的要狠狠的吃了。舔完包后遇见了一个突击仔，刚刚他偷偷打我队友，被我看见了，必须制裁。不是这旁边大罐子是什么？算了，不管了。吃的差不多后准备走了，发现有个鼠鼠直接追他。不是你还跑是吧？不是你还打我是吧 ？OK， 你完蛋了。笑死我了，他还拿镰刀砍我，你啥意思呀老弟？把辐射区箱子开的差不多了，开个黑门看看爆率。先把我金色装备献进了希望出金龙。第一个箱子1根金条和普通红，第2个箱子2根金条和普通红，第3个箱子2根金条，最后一个箱子队友开了，总体来说没出一个橙光。开完黑门开黄门看看爆率。第1个箱子2根金条，第2个箱子3个粉，第3个箱子1个红，最后武器箱是一坨。总体来说黄门爆率也高，吃完黄门吃红门看看爆率如何。第1个箱子红粉子可以，第2个箱子竟然有光子机，666黑门都没出红门出。第3个箱子金条显卡666爆率真高，都说红门跟黄门能出金枪，我都没出过。我再献祭一次纯金装备，希望给我出金枪好吧？没出我吃一大坨好吧？666吃完后把托雷斯刷了，希望给我出蝴蝶刀。爆金爆金爆金！不是橙光还可以吧？希望给我来个橙色变卖物。怎么就一个7级包啊？上次是谁告诉我说托雷斯出金龙？你快点给我出来，在评论区扣1，我必须制裁你了，骗我！吃完托雷斯后，我和队友前往外开空，把4个箱子吃了。第1个箱子爆红可以，第2个箱子2个红的吃了，最后吃完箱子也是准备撤离了。这把也是成功赚1156万成功，和老爷队友走出大山。我是千言，期待你的关注。